蝶鱼参，头抽生皮蝶鱼参，鱼鳞清理干净，鱼鳍去掉，中间分2半，然后切成1公分厚的大块。厨房纸巾吸干水分。腌制鱼，1点葱姜蒜末，少许白糖、胡椒粉、料酒去腥，少许生粉。调味的关键是用到这个加乐头抽先上鲜酱油，这款酱油只取头抽，酱香浓郁，鲜味十足，非常适合用来做焗鱼和小炒。抓拌均匀，颜色浅再来点老抽找色。最后加入花生油，均匀腌制15分钟左右。准备料头，干葱头1分为4，蒜头切2半，生姜切粒，煲仔少许花生油炒香料头，料头炒到微微发黄，摆入蝶鱼块，腌鱼的汤汁淋上去。等温度上来之后上盖，调件好的淋上1圈白酒增香，中小火焗8分钟左右，时间到开盖，撒上迷人的小葱花即成。蝶鱼是深海鱼，营养丰富，肉质细嫩，是别的鱼没法比的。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